今天换冷气，装到一半的时候，我们帮他做 flushing， 忽然间发现白冰里面有太多的残留物了，我整罐手温都用到不够。现在我已经 order 了 Lalamove 送一箱给我，里面总共有6桶，我们再用这个6桶来看看到底要用多少桶，才可以把 copper 白冰里面的肮脏 flush 得干净。现在我开始用这个手温 flushing， 看看里面到底还有多肮脏。这是我们第5次 flush 出来的，看一下，里面还有很多肮脏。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安装冷气的时候一定要做 flushing。OK， 这是我们第6次 flush 出来的，还是有一些残留物。OK， 第7次做 flushing， 我们擦干净那个杯子先。等下我们再看一下。现在是第7次 flush 出来的，还是有一点肮脏。现在我们用这个手按着 flush 它先，等下再看还有没有残留物。我们已经 flush 了7次，2瓶大瓶的手温都给我们用完了。现在我们用第3桶手温，看看能不能把这个大喉 flush 得干净。这是第8次的 flushing， 看看里面还是有残留物。第9次的 flushing， 还是有残留物诶，为什么 flush 不干净了？这是我们第10次 flush 出来的，给你们看一下。这也是我第1次 flushing flush 到怀疑人生。现在我们 flush 了10次，还是没有办法把它 flush 干净。经过我跟屋主的讨论，屋主决定不要再做 flushing了，直接把这个铜喉换掉。